然后呢，我要先说点哦，这算是我认真听的第一感官，还是有加入一点点那一代骑士的音效吧，但是真的很细微，很细微。No sir， 我上次我们叫干呢。我们今天的话就来补足一下，就是昨天的一个内容啊，帮大家补一下我们 Kamen Rider Device 最新的一个形态，就是我们这两个形态，好不好？巨齿鲨刮胡 Decade 形态，蝗虫刮胡 Ichigo 形态啊！我知道大家期待很久，好不好？我今天快速的补给大家啊。多提一点啊，隔了这么久，终于可以玩到正式的音效啊！因为呢，这一次的话，它居然是采用类似那种光感元件的一个设计，所以呢，你没有腰带的话，又加上你没有一些相关的一些专业技能，正常来说单体应该是没有办法玩到音效的啊。所以呢，这一次的话，真的是乖乖买腰带，好不好？但是我觉得算不错啊，因为这次腰带设计也非常酷啊，光效有够强。然后呢，在开始讲这之前，我先跟大家补充一点啊，因为呢，在剧情的设定上，基本上这个是属于人造制造出来的。然后呢，为什么会采用 Kamen Rider 这个设定？因为呢，设计者是平成 Kamen Rider 狂热者，好不好？设计这些东西时，他就加入了自己的一个趣味性存在。虽然这个形态是以鲨鱼作为基底而设计出来的，但是呢，我在外观上我就是想要加入 Kamen Rider 元素啊，所以呢，这个东西就诞生出来，好不好？这个代表的生物跟这个其实基本上没什么关联啊，单纯他借了它的外观，然后进行设计这样的一个风格啊，基本上我个人觉得算是有兼顾到致敬这个点，然后也拥有跳脱出过去的一个框架啊。然后呢，我先讲一下我们的巨齿鲨 Decade， 然后再讲我们的Ichigo蝗虫，好不好？而且这Ichigo蝗虫，我个人发现有个很特别的点，这个话是我们的巨齿鲨 Decade， 基本上再熟悉不过了嘛，因为我们至少帮他开了2集啊，所以呢，我们这边的话就先快速带过，主要是先玩它的变身音效啊。它在设计上基本上是采用一个品红色加绿色的一个设计啊，因为呢 Decade 的脸就是长这样，然后呢，这鲨鱼上基本上有带一个珠光器的一个涂装，所以整个看起来算是非常漂亮啊。这次的这个涂装我很满意，然后上面这边一条一条线嘛，基本上这个就是我们的 Decade， 好吗？所以基本上这一次的设计就是将印章啊、动物，然后再加上那个骑士的脸，三者融为一体而诞生出来一个形态啊。然后呢，在周围的颜色就像是采用类似那种青蓝色还是蓝绿色啊，还是天空蓝啊，就是差不多那个色系的一个配色啊。然后并且上面还要加入大量的一个斑纹啊，斑纹都是随机的，跟大家补充一下，去仿造出类似那种大理岩的感觉啊。所以呢，基本上每个人拿到的这个都是独一无二的哦。然后它其中一根带金，我们上次提过嘛，所以呢，我们就用这个来进行一个変身。这样子我们就变身完毕，好不好？这样子的话就成为我们的 Decade 巨齿鲨形态啊，有没有？我们从这话就看到2头巨齿鲨，这2个就分别代表我们的 Kamen Rider Levi 跟 Kamen Rider Vice 这2个的一个形象，好不好？然后呢，我要先说点哦，这算是我认真听的第一感官，就是其实它的音效，老实讲还是有加入一点点那一代骑士的音效吧，但是真的很细微，很细微，然后是非常大的魔改音效啊。为什么会这样讲呢？我们再变一次，稍微提一下。这带金真的不错。它的尾音这边除了有自己的特色之外呢，其实还加了一点，就是大大大大。这个大大大大，我个人觉得有点像是 Decade 卡片打在脸上的声音啊。如果要讲比较类似的魔改方向，就有点类似像是 Decade 表头那个设计，好不好？所以呢，它的尾音那一段应该算是致敬 Decade 啦，我个人感觉，好不好？而且这次还有一个点就是，因为它是鲨鱼嘛，所以它音效里面还有加入那种跳进水那种泡泡声的一个音效啊。然后呢，我们现在稍微来触发一下我们的必杀技。这一次这个必杀音效其实听起来蛮震撼的。它的音效虽然短，但是它有做小小的魔改。鲨鱼一定跟水属性很有关系嘛，所以呢，它音效上其实有点带水的感觉。那我们来试试看合体。OK， 这差不多就是我们鲨鱼
形态的一个完整玩法。所以呢，我们现在稍微来换我们今天的一个重点，这应该算是大家最期待的悬案测试。哦，非常非常的亮。这个光效，我个人是极度满意，好不好？因为呢，已经很少可以见到光效这么强的腰带啦。再换我们这一次50周年大寿的一个主角啊，蝗虫一击狗印章，好不好？然后呢，我们现在稍微近你看下这个印章的一个细节啊，基本上它在配色上是采用一个绿色加银色的一个设计。因为呢，如果你们仔细看一击狗它的头盔的话，基本上它的头盔就是银色，然后呢再加上绿色的一个设计啊，所以呢，这部话基本上就完全仿造出来它的一个配色，好吗？刚刚 DK 可能大家看不明显啊，这边的一击狗就够明显，好不好？有没有它的复眼啊，然后2个触须啊，一击狗的脸上半部分就在上面，好不好？分毫不少啊。然后呢，我们把这个比较明显一个细节看完之后呢，它这个有很特别的点，就是说你会发现它是全白的，只有它是白色的，然后这两个设计是属于非常相近的啊。所以呢，我个人觉得这有可能是一击狗特权昭和、平成、令和，平成、令和的颜色都是一样的，所以到时候这个白色有可能是我们一击狗限定的，好不好？我只讲是有可能而已。在那边多补一下，其实我后来还想到一个点，感觉这个应该有可能不是一击狗限定，就有可能是另一套系统的相关道具，因为这次基本上印章能改的地方，基本上只有外圈这个颜色啊，所以呢，搞不好这是另一个系统东西。然后它这基底是白色嘛，它的斑纹是属于黑色斑纹，多亏这两个配色搭在一起啊，这个基本上已经完全是大理岩的一个配色，好不好？哇，有够像，所以这整个设计上真的有像是类似那种高级印章的感觉啊，还不错。然后呢，它下面这个图腾差不多长这样，非常 Q 的一个蝗虫啊，我觉得他们这次设计这船真的好厉害啊，能在这么小的框格里面设计的形象这么好，我们把它讲完了嘛，所以呢，我们现在就稍微把它按一下。它这个提示声啊，基本上就是采用跟欧正那一样，就塔卡图拉巴塔然后的那个巴塔的音效啊。真的是光效真的超级无敌强。然后呢，我们现在稍微来听下它的一个带金，因为没听过嘛。不错我要先说个点，他们这次很厉害虽然他们的基调都是一样，但他们采用的2个词重音的点不一样啊，所以呢，整个听起来真是有那种截然不同的感觉。带基音也是，好不好？然后呢，我知道嘛，大家光听带基音跟这种提示音一定不过瘾，所以呢，我们现在就来进行一个変身。这样子就变我们的一击狗蝗虫形态啊！这个的变身基本上就可以验证我们刚才说那个点啊，就是它的音效上是真的有再带一点点致敬，就是在尾音的一个部分啊。我们从这边的话就可以看到一个蝗虫，然后这是 Levi， 再是 Vice 的一个蝗虫啊，然后两边对着看啊，因为毕竟是2个人一起变身啊。这样很棒的点就是说呢，因为印章至少占腰到快一半地方啊，这个腰带其实有点类似像是改色的概念，从原本的类似那种深紫啊、深蓝啊，变成一绿一蓝这样的一个设计啊，赞，让这腰带的外观上是有大幅做的改变。然后呢，我们现在稍微再变一次，跟大家讲一下它致敬的地方在哪里。那个变身音效听起来不昭和俨然吧？这个话就直接丝毫不掩饰啊，就是完美的致敬。毕竟人家可是50大寿啊，开玩笑啊。然后呢，我们再稍微试一下必杀技。直接拿那个当必杀音效，有。
老实讲，自从经过生日那1年之后呢，好久没有玩到这么简单的腰带了，希望就是转来转去就结束了，好不好？绿光好帅啊！绿光看起来风格真的非常非常不一样哎。我不知道大家发现一点哦，你会发现就会变成左右两边都是绿光哎，所以到时候会因应你盖的印章去调整腰带的一个光芒哎，这个还不错，至少两边是有呼应的，而不会让腰带都一直发同一个光啊。好，各位这样子的话，我们就算是帮大家补完了现在目前我们可以玩到的 Kamen Rider Levi's 的所有形态，好不好？就是一季狗蝗虫、巨齿鲨、Decade。所以呢，我个人觉得这一次给算是蛮佛心的，就算音效都不一样，好不好？但是相较于 C 把来讲，我个人觉得它的玩法就是变得比较回到以前的感觉啊，因为呢，上一代 C 把是哇，你可以随便插一头拉骨然后变身啊，但是这一代就只能选择一个形态，然后进行一次变身这样子的一个设计啊。所以有好有坏啊，看你喜欢玩扩充性强，还是喜欢玩这种平成时期的一个 Kamen Rider。所以呢，以上就是我们这一次的一个形态补齐，好不好？如果喜欢亲爆的 video， 每周我们下见，拜拜。